昨晚上一直下雨，下到今天还在下，那个水涨了好多，我感觉好像翻那个船的绳都又要淹掉了，船上有好多水啊。现在我们昨天去把船搞一下，这个雨下个没停呢，这已经那么多水了，这雨啊是没完没了了。昨天你看这个我们赶进回来，这个船我重新插的，最少长了差不多2米高了，这个水位，这个涨得太猛了，又要快淹了。上游应该发大水了，昨天在赶集那里就已经。那边流水那么严重啊，这边还好些。这你看，这个水也流得很厉害了。它都往上冲了哦。你得小心一点啊！这个天掉下去了。好游泳啊！是啊，好游泳，感冒药吃得成的。我来拔这个吧。这个牵这边算了啊。你挖小船还是我挖小船？我挖小船肯定是我挖小船了，大船能挖些好吧？给我过来。来，给你。你赶紧上去啊！我挖完小船，我也不管你的嘞。挖小船你回去吧。要是有条鱼蹦钓上来就好了。它蹬跳到我船上来，我把它捡去吃了。挖完了。你还快些的，我的还有好多。你都快挖完了，等着我挖大船啊！我现在换好吧？哎，不换了，我懒得过来啊。你还没好吗，小安？算了，差不多了。算了啦，它下雨，等下午再来一趟喽。搞卫生啊？去搞卫生，把那个消毒水去喷一下，把那个鹅捉过去啊。上不来了啊！跳啊！别跳，别跳！现在来把这个房子这个卫生搞一下。这个没，今天我们这边停电了，所以这个东西也拆不了啊。把地板先搞下喽，把那鹅搞过来喽。这个东西主要是拆不了啊。先不要拆了。那边怎么样了？看一下。还能怎么样？不就那样？我本来还说要准备这里搭一个小小的棚，搭到这里，但这里积水耶。积水要打到这边只能。搭到这个位置啊？这里搭一点点棚哦。毕竟那里有个排水口吧，是吧？要我来挑不？我来挑。你挑得了吧？挑到那个我们老四山打滑的那里去倒着。这个瓦片。挑到洞了啊。还是可以的，我挑2担没问题的。但是好像这里不好走啊。倒到这个坑子，这条坑呢，就这边老是打滑的3轮车。还不够哎，还要挑。都挑过来啊，那些。你看我们那3只大鹅。叫回来。阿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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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它不认识我的声音的，只认识妈妈声音。加油加油！来了。现在这个要挑到那个车头上去，我来挑。好。这里路上堆的差不多了。我的挑得动的东西，你挑起来就是轻轻松松的哦。我也挑不起啊，很重啊。
掉都掉了一半了。屁呀、加油加油！我给你座位。你就在那里看哦。我不挑啊。挑了几单在那比较比较的。这个东西没电，锯不了，不然用打磨机切掉了要。哪个？就这个，这上面啊？这个还有这个要切掉。这个也没所谓啊，在这里也无所谓啊。那还是不好，后面还是要把它弄掉。把它切烂它呀。对呀、好完了啊，准备消毒了，赶紧挑啊，这一单满了。好。这一点点胶也别挑去了。这下搞干净了，小韩，你可以搬过来睡了。搬不搬嘛？你搬吧。我们睡这里，隔壁做厨房。你可以住过来，我不住过来。现在准备临时关一下鹅吧，因为那边的话还是露天的要再搭一点点棚，先把这里拿来关一下鹅。现在鸡不赶过来，到时候想法是鸡搞过来的话，就这里架上那种竖条木棍那些，再横着，鸡它就直接坐在那个木棍上面，让它站着睡觉啊。鸡翅其实它就是要到树上睡的吧？它不能趴地上，趴地上不好的。我们到时候多做几条那个棍，这样横着，在这里就摆上1个2个3个4个5个窝，给它生蛋。想的是很美的哦。先回去搞消毒液来消一下毒，太长了好像。有什么关系啊？吃不懂的什么？就这样可以啦。你名单多的哦。把这个鸡笼也消一下毒，把这旁边也要消一下毒一下。到处都喷呐。连窗台那里什么都喷。在后面去喷一下啊。喷上面啊。你说要缩短，不缩短不是刚好吗？是。这个消了毒，反正也先不过来了啊。先放到那边。好了，鸡现在没过来，反正。现在地板都搞得好干净了啊，都是水泥地了，就没所谓了。后面。算了啊。每个位置都喷到了吧？差不多了。那行，那就回去。留点水回去打厕所那边。走了，走。好了，回家。现在就等把鹅搬过来了，完美，收工，回家。养得好，再养100只。再养100只啊！我的妈呀，不用东西吃的。它吃草啊，